他说的不是真的。你为什么要这样看着我？你们为什么都这么看着我？小叶，别怕。包公子，当时在司徒家会武功的就有好几个。如果凶手真是陶艺，他不可能瞒过所有人去厨房投放毒芹。那是因为他有帮凶。叶某与小易一直同吃同住，几乎每天都在一起。你所说的帮凶，不会就是我吧？啊？帮凶当然不是你，此人是和陶艺相熟已久的破红魔。先前还说我是在暗中保护你们，怎么，转眼之间，我变成帮凶了？你确实是在保护，但同时你也暴露了自己。司徒莫心每日都要准备餐饭，大部分时间都会在厨房后院，想神不知鬼不觉地投放毒芹，除非抓住他出门的时机。司徒莫心每次动手，破红魔必会知晓。如果有谁对他的行踪了如指掌，那么非你莫属。那天傍晚，司徒莫心潜伏在镇口，准备对我们动手之前，破红魔黄雀在后，将除臭过的毒芹混入普通的水芹之中。做完此事，他从司徒家出来以后，又故意现身，破坏扰乱司徒莫心的计划。如此一来，司徒莫心注意力被转移，忽略了日常琐事，自然不会发现毒芹。听你所言，一切好似你亲眼所见，哼，可惜毫无根据。所以，我只赞叹包公子的故事讲得真是精彩呀！我包大哥才不会信口胡说呢。就算破红魔掌握司徒莫心的行踪，那么你又如何确定他投放毒芹的时间呢？司徒家早餐都有芹菜，所以投放毒芹的时间一定是我们入住破灵镇后的1晨之前。如果陶艺杀人是为了报仇，那欧诗南又为什么会死啊？难不成是因为他喜欢司徒莫心，助纣为虐？我之前也一直在想欧诗南为什么会被杀，然而能想到的所有解释似乎都有一些牵强。直到那天，我在陶艺家门口的河边看见了几只鸭子，我忽然想起了一个一直被我忽略的细节。快点走，快点走！我最讨厌鹅和鸭了。抱歉，吓着姑娘了。在下欧诗南。镇上不止一家养鸭子，为了能够分清都是谁家的鸭子，各家便会在鸭子身上染上不同的颜色，或者染在不同的位置。欧诗南抓的那只鸭子却是翅膀染红，正是陶艺所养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当时我们去陶艺家的时候，曾在他家附近的河边见到了几只翅膀染红的鸭子。哎，这河边还有鸭子呢，我们捉来烤了吧。你们师门是不是特别穷啊？瞧把你馋的！哼，我们师门的钱多着呢，都拿来做善事了。
欧世南提着鸭子回家时，陶艺也在场，他为什么不当场指认呢？我们从梅娘那儿知道欧世南有一些小癖好，却不曾听说过他喜欢偷盗，所以他抓鸭子，并非是为了鸭子本身。那是为什么？因为欧世南无意间发现了破红魔在用鸭子传递消息，于是偷偷截取了鸭子身上的信函。他当时并未认出那是谁家的鸭子，所以没有刻意回避陶艺，而陶艺正是那收信之人，为免暴露，只好不露声色。原来欧世南是因为知道他们的秘密，才会被灭口。可是，陶艺身材瘦弱又不会武功，他如何能不动声色地制服欧世南？欧世南死后，我们发现他手上沾了一撮猫毛，那撮猫毛的出处便正是他脸上的面具。所以我推测，陶艺与欧世南可能达成了某种合作，所以欧世南才会设局让我们前往巫山岭。这好像是一撮猫毛啊！真像是猫毛，也不知是何时落下的。若是刚落不久，那猫灵会不会就在附近啊？有可能。我们去巫山林是因为那张字条，这和欧世南有什么关系？那张字条正是欧世南在司徒莫心死后塞进他袖中的。什么？如果那张字条曾随司徒莫心困于起火的棺中，字条上应该有一股烟味。然而那纸上不仅没有烟味，反而有一股淡淡的药味。况且细究字意，时间、地点、人物过于直白，其用意更像是约我们前去巫山岭。然而他害人不成，反丢了性命。阿南，这个是什么？祭典3日，巫山林深处，于中某时，魔影会幽灵。可是那天陶艺一直和我们在一起啊。况且发现欧世南尸体的时候，我就在他身边，他根本没有机会动手啊。那是因为在你们发现所谓的尸体之时，欧世南尚未被杀死，而正处于晕厥状态。他所戴的面具上正涂有可致人昏迷的曼陀罗。真正的案发时间是在你们寻求援助之时。欧世南！欧世南！欧世南！陶艺，他好像已经死了。不行，小花你不会死的，小花花，欧世南，你醒醒，欧世南！陶艺，欧世南，陶艺，你在这儿守着尸体，我去找包大哥。我也去，我不要一个人守着尸体。那万一我们2个都迷路了，回不来怎么办？那要不我去找表兄，你去找包大哥，咱们总有一个人能回来吧？好。
世南，欧世南。陶艺事先在那片树丛中藏好白骨，待我们发现后，自然会和欧神南联系在一起，而与展昭同行，也在他的计划之中。这既方便他用毒钗杀人，同时展昭心思单纯，也无疑是他心目中最完美的同伴和不在场证人。展昭在不在呀？哎，陶艺，看我给你带了好些好吃的。你在看什么啊？你不是不好对付吗？去啊！展昭，陶艺，展昭，陶艺，你可算回来了。这就不对了。当时我们迷路之后，提出兵分三路寻找记号的可是在下，这根本不是陶艺的主意。表面上看起来的确是这样，其实回想当日，处处有迹可循。当时我们在巫山里迷路之后，陶艺先是反对大家一起探路，其目的就是趁机引导其他人提出分组行动的办法。看来林中马上就要起雾了，若是我们拖到天黑，怕对我们不利。我怕黑，我可不要大晚上待在这个林子里。要不我们凭着直觉找个方向赌一把，兴许歪打正着就出去了。我才不要呢！万一走错了怎么办？万一越走越歪怎么办？我才不要在一棵树上吊死。不如这样，咱们兵分三路，先就近探寻有没有未被破坏的记号。也只能如此了。陀螺姑娘主动提出与燕兄一组，不知不觉中助推了陶艺的计划。她故意等你们二人走出一段距离之后，才随口喊了一声燕兄，却未动身半步。随后，她趁南天竹调侃她和展昭时，顺势拉拢展昭与自己同行。燕大哥，咱们两个一起吧。不是，走吧，不是我，表哥。展昭，你跟我走，我帮你一年零存。行啊，那一言为定。走。包拯，你的这个解释太过牵强。你聪明反被聪明误。其实，事情的真相根本就没有这么复杂。坦白告诉你吧，是我干的。当日在巫山林，是我一直潜伏在暗处，然后趁人不备杀了欧石南，这根本就不需要其他人动手。小易，他的确是当年空寂岭幸存下来的孩子，但他一向胆小怕事，不敢杀人，所以我才替他报了仇。秦伯伯，司徒夫人和司徒莫心都是刘太后的鹰犬，手上人命无数，死有余辜。至于欧石南，他与此事本无干系，可他自己找死，于是我自然成全了他。那贾李飞呢？贾李飞是怎么回事？刘太后在没入宫之前，其实只是一个民间的杂耍卖艺之人，而那贾李飞，
真名唤虞美人。她曾和刘太后一起在同一个杂耍班子卖艺，平时便勾心斗角，到后来更是结下了大仇。虞美人打听到贾内监已经受到刘太后的手下压制多年，便主动投靠，想与贾内监联手扳倒刘太后。你们故意让他冒充李妃一路奔逃，以此分散刘太后视线？是。后来，公祭岭出事，我便和虞美人一直藏身于此，打算避过风头，再做打算。我是担心刘太后仍然没有放弃监视破岭镇，于是，我便让虞美人制了猫脸面具，并教我一些如放彩物之类的把戏，以此助我假扮猫灵。同时，大竹草也是出自他手。只是不知道那刘太后知晓有猫灵在空寂岭作祟之后，她夜里还能不能睡得着觉？既然你们是一伙的，那你为什么要杀他？因为他越来越不听话了。虞美人深恨刘太后，内心变得愈发扭曲。后来他竟迁怒于破灵镇，屡次想要逃走。我发现，他想借刘太后之手，让破灵镇重演空寂岭的悲剧。但我没想到啊，他的胆子越来越大，他竟敢冒充李妃娘娘与皇上相认，欲取而代之。那么，真的李妃娘娘现在何处啊？我不知道。此事是你和贾内监一手谋划的，你怎么可能不知道？包拯，该交代的我已经如实交代了，事情便到此为止吧。包公子，这一次恐怕你真的错了。小易这孩子，他虽不是我看着长大的，但他是什么样的人，我是再清楚不过了。他怎么可能是杀人的料子呢？难道真是包拯弄错了？包大哥，包拯，你可还有什么话要说？破红魔的确有杀人动机，也有作案时间。包大哥，但我仍然确信，凶手就是陶艺。包拯，休要再胡言乱语了。如果陶艺是凶手，他为什么要冒着暴露的风险，也要杀了欧石南呢？这就要问问他了。我想大概是有什么不得不动手的原因吧。欧石南，他是个疯子，该死！小易，干什么？没想到，整个破灵镇竟属你藏得最深啊！你有病吧？拉我到林子里来说这些奇奇怪怪的话，
那天你明明看见我捉了你传信用的鸭子，却装得滴水不漏。当时我还没有查出真相，被你瞒了过去。到现在了，你还是省省力气吧，啊？你偷鸡摸狗就算了，竟然还理直气壮地质问我，我还没问你要鸭子呢。我早就察觉破红魔与人暗中通信，只不过没想到，那个人竟然是你。你究竟想干什么？干什么？我想干什么？莫心死于非命。你说我想干什么？我当然是要替他报仇啊！啊！我思来想去，整个破灵镇就只有一个人会对他下杀手，那个人就是赵元林。小林子。莫心生前告诉过我，若是他死于非命，一定是与那个赵元林有关。我不知道谁杀了他，但我手里有你的把柄，你最好不要乱来。哦，是吗？我知道，想要杀包拯他们的人是司徒莫心，我还知道毒蛇、蝎子都是你帮他抓的。那又如何？你就不怕我把此事抖露出来？包拯他们一行人有好几个会武功的，到时候你肯定跑不了。啊，怕呀！我就是害怕暴露，这才主动找上你的呀。你想干什么？其实，你是那空寂岭的幸存之人吧？你怎么知道？猜的，但是现在是真的知道了。没想到你是这么好骗的小蠢货。就算所有人都知道我的身份又如何？难道我活着还是罪过吗？尽管去说啊！嘘，我可没打算泄露此事啊，因为啊，我手上还有更好玩的东西。什么东西？莫心或许早就有预感，所以在死前曾交给我一封信，说如果他遇到不测，便帮他把信寄出去。他出事之后，我欲查明真相，我便看了信。你猜，收信人是谁呀？是刘太后。唉，你也很吃惊是吧？如今我已知晓破灵镇的所有秘密。原来赵元林竟然是当今圣上，他孤身至此是因为李妃一直藏匿在破灵镇中。只要我把这封信送出去，刘太后便会马上派兵将破灵镇夷为平地。这次啊，就算是绝地三尺，也必定将李妃挫骨扬灰。哼，到时候说不定连皇上也要折在此处啊！你就这么喜欢司徒莫心？为了他一个人，竟然让整个破灵镇陪葬？我是很喜欢他，不过我更喜欢现在这种翻手为云，覆手为雨的感觉。我手握着一纸生死符，破灵镇老老少少所有的生死，皆在我一念之间。那你现在在破灵镇，难道就没有丝毫维护之心？我一个被遗弃之人，何曾有过家？那梅娘呢？她对你那么好。她呀，她对我倒是不错，可是那又如何？
他收养我不过是为了以后老有所依罢了。他若是好好活着，我自然会养着他。不过人生无常，若是出了什么意外，那只能怪他命不好喽。这个恩将仇报的卑鄙小人！人呐，最是虚伪。明明内心险恶肮脏，却喜欢用温情伪装自己。而我呢，只是比较诚实罢了。哼！皇上和破灵阵，选一个吧。我不选，我要告诉所有人，你就是个疯子。好啊，那你就试试看。欧世南，你放过我们吧！我最后给你一次机会，你若是不答应，我便让你再看一回全镇被屠、血流成河的盛景，如何？不，我答应你就是了。这才乖嘛。我呢，已经给包拯设了个局，明日一早他们便会前往巫山林，而你的任务就是与他们同赴林中，并且再设法带皇上单独来见我。包拯一行，2个高手，你就不怕身份败露，自投罗网吗？啊，你这话倒是提醒我了。便这样，待你回去之后，即刻给我准备一张猫脸面皮和一件破红魔的衣袍。日落之前必须给我。如此，无论发生什么，那都是破红魔的锅了。啊？唉，好吧，我答应你，但是你一定要把司徒莫心的信给我。成交，我等着你的好消息了。我知道他是骗我的，他根本没有打算把信给我。当年，在我把幽灵珠放进桃壶的时候，我曾暗暗发誓，我会守着空寂岭，保护这里的人。所以欧世南该死，他必须要死，否则这里又会血流成河。看青天在上，大道苍茫，怀一份信念，志在四方。说少年轻狂，却偏爱去闯，一路妖魔，又能怎样？揭开迷离的真相，盘根错节的过往，断案何须要公堂？铁面丹青也有儿女情长，曲折离奇，我便步步推理，难情难断，我有清醒逻辑。朗朗乾坤，狂争着朝纲，不负权贵势力纲常。花花世界，无欲则刚，却是大抱不平伤。